好，告诉我要解决什么问题？老师，我女儿咳嗽流鼻涕。呃我看到海边上像一个充气人，长条的、很长的那个充气人，很长很瘦的充气人的模样。风啊，一会儿从左前方，一会儿从右前方吹过来，一会儿从左前方吹过来，一会儿那个从右前方吹过来，一会儿从左前方吹过来，风在吹呀、在海边上风在吹呀风在吹呀然后风在吹的是个不同时间段，不同的时间段吹来的风的温度是不一样的是那个不同的时间段吹出来的风的温度是不一样的，但是呢，总体一条的那个，呃，只要只要那个风吹过来，就把人的热量就吹走了因为现在不是非常非常，户外不是非常非常热的时刻，那个温度没有，户外的温度没有超过体温的情况之下，风越是流动的快的话，越是把人的能量带体温带热量带走了所以这样的呢，在海边上呢，像一个稻草人被吹了，被吹了以后就是把人的热量带走了身上风吹过来，所以呢就是有点那个流鼻涕的，有流鼻涕的那个症状有咳嗽的症状，是把那个热量游戏带走了你说就哎呦，看是去海边的话，不是非常热的时刻，应该要多穿点衣服呃，老师，需要您再说一遍，我这边网络不行。我说如果去海边的话，如果温度不是很高的情况之下，要多穿点衣服看来如果去海边的话，如果温度不是很高的情况下，要多穿点衣服。因为海边那个风大因为海边风大，就把人的热量就带走了把热量就带走了。就告诉你这个事除非就是除非是温度很高的情况之下，一般的温度的情况之下，就会把温度低于人体温度的情况下，只要流动快，就把人身边的热量就带走的快好的，好的。这个就像什么呢？就像在那个电扇对着人吹的时候电扇对着人吹的时候，绝大部分情况下就会把人的热量就会带走同样的道理除非那天温度很高，高到35、36、37，接近同人体差不多的时候，电扇吹是没用的。当然温度低这个的时候，电扇吹的时候就会把人的热量会带走，是这么一个状况啊。好的，好的，好，谢谢老师。嗯。